看到本站的这个饵料呢，也是大量的给大家进行配发，直接有一个饵料的一个选饵料的一个平台，大家可以到这个饵料区直接去选择饵料啊，你需求量有多少可以直接去选择。对，中国钓鱼大师明星赛湖北鄂州站第2阶段 PK 赛第1节预备。现在我们能看到的应该是48进24的比赛了啊。其实随着这个赛制的不同，更多的呢，可能每位大师都有一定的这个 PK 的经验了。随着这个鱼情的变化，包括饵料的不同的搭配，到这个阶段呢，大家拼饵料、拼钓法更严峻了。对，好，现在大家看到的是干玉龙主线 1.2 子线 1.0 8号绣钩17目硬尾孔雀羽材质浮漂。我们看干玉龙也是拉了2个很大的饵团啊。对，这个钓混合鱼啊，可能还是大饵团的效果会好一点。对，随着这个天气的变化，气温越来越低，也就是很多粗饵可能比重大了以后啊，吃不进去了。48进24的比赛呢，是每个小组4名选手，那么2名选手晋级，2名选手淘汰，采用这样的赛制。对，这个公饵的比赛，其实真是每个大师啊，对这个饵料的状态掌控，包括味型啊，应该掌握的呀，都是淋漓尽致了。其实在之前应该都是有所练杆了，对饵料也是有充分的了解了。大家基本上采用的也是这种偏于清淡的，像采用打爆口啊，或者是这些烤麸类的，就是味型清淡一点的，更接近于一些天然的味型进行这个做钓。对，其实按正常来讲啊，这个天气这么凉啊，大家应该选择一些以腥香为主的。但是随着这个鱼情的不同，我觉得这个谷物类的或者这个香型的味型，对于今天这个鱼情可能还是有一定的好的效果。清淡一些的味型呢，能够降低鱼的警觉性，更好的让这个鱼呢能够开口吃饵。对，这个饵料调整都是很极致啊，拉出的饵球都比较大。对，我们看都像这个核桃大小啊。对，也是刚才呀有2个大饵这种拉制，然后呢现在呢是上钩小下钩大，也是把在聚鱼的同时还得想得去钓，诱钓结合。对，感觉这个混养的鱼塘里边小鱼还真的不是特别多。对，本次也是老鬼钓学校可能迎来的第1场这个国家级大赛。这个鱼呢可能也都是生口鱼。对，感觉不像咱们平常打竞技比赛那种特别滑的那种鱼。而且呢这一站的比赛啊，老鬼公司也是向咱们全国来的这些大师敞开了生产车间的大门，让大家呢走进老鬼，了解老鬼。从国内鱼饵生产的这个标杆企业来说，老鬼呢拥有着国内最高端的也是最先进的一些鱼饵制作生产装备。那这些设备呢都是在鱼饵行业当中呢比较领先的设备。那能够敞开让大师们去进行参观，我觉得呢也是让大师能够多提建议和意见，让大师们能够了解中国的饵料生产已经到达了一个什么样的标准。对，我们也能看到啊，这个干玉龙这个选材了，包括这个饵料的搭配上面应该是非常的独到了，拉的这个我感觉饵料特别舒服，而且一拉就出2个大球。好，又中鱼。看来这个拉饵对于钓这个混养的鱼塘里边的效果，应该比这个粗饵效果应该明显的要好一点。这位个体的应该是非常大了，在这个池塘里边。应该在5斤左右啊。对，难怪这个干玉龙用的是这个 1.0 的子线啊，看来还是稳中求胜，遇到大个体的先把它能够进户再说。对，我觉得他对这个池塘里边的鱼的吃口，包括饵料的搭配，应该已经对饵料应该是没有问题了。所以说呢，改用粗线组也是为了追求一些这种大个体的鱼。对，这一站呢，我们也了解到大鱼居多啊，大个体可能有7、8斤的啊。也就是说目标很明确了，就是钓这些大个体的，能有一些好的成绩。对，因为这个时候你要是钓鲫鱼的话，即使钓10条鲫鱼，都赶不上这1条鲤鱼嘛。对，欢迎各位大师、各位媒体来到老鬼钓鱼学校的竞技鱼池。我们为了这次大师赛，整个办公楼的就是每个部门都抽了一部分人，为了更好的跟媒体啊、运动员呢做好服务，因为我们预计到这个气温的变化降得比较低，就是赛
途当中会备到姜汤，送到每个钓鱼人的手上。再就是午餐呢，就是直接在有冷气的房间里去吃。我们这边鱼池是今年刚刚投放使用的。今年当中，我们是只主办了3场，规格最高的就是这一场的中国钓鱼大师明星赛。我们是在 A 池和 C 池进行了2场比赛。A 池主要就是鲫鱼尾数。我们看了一下，就是说今天哪怕就是在1度左右，上午还下了一点小雪，鱼情还是挺给力的。最少的也有20多尾，最多的能够达到70、80尾的那个数字。成绩就是说运动员的发挥对于他们的成绩至关重要。再就是在 C 池的比赛，我们也看了一下，今天的出鱼率是比较高的，因为在冬天鱼口肯定是不会是太好，最多的也有10几公斤，有2、3个人吧没钓上一条鱼。总体来说，鱼情还是比较给力的。我们欢迎大家来到老鬼公司。我们看这个编位中鱼情况还是不错啊。对，我觉得现在大师们普遍都以这种鲤鱼为主了。好，现在大家看到的是侯国庆主线1.5，子线1.0， 8号关东钩，17目硬尾芦苇材质浮漂。侯国庆呢也是大家比较熟悉的来自北京的1级竞钓大师，他也是中国钓鱼运动协会第1批评出的竞钓大师。好，这应该是鲤底的接口了。应该也是一位鲤鱼，通过它的线组搭配，包括用的钩子，也就是目标非常明确了啊，就是钓鲤鱼为主。对，这个鲤鱼啊，我觉得有点像现在咱们的这个休闲钓，因为都是深口鲤鱼，如果位置上有优势的话，可能就会连续中；如果没有优势的话，就得采用这个后期糗鱼的方式啊，小钩细线，包括饵料清淡去防守。对，其实说到小钩细线啊，我看侯国庆老师后边也备了一个小漂，估计那个线组应该是钓鲫鱼或者口轻的时候用钓鲤鱼的一个线组了。侯国庆采用的是搓和这个散饵结合。对，搓的这个饵好像也是拉饵啊，我们看。对，而且它这个里边这个颗粒状还比较粗糙，针对于大个体的鱼制定的一些饵料。我觉得应该就是打爆口的成分还是比较多的。对，还有呢就是加入的像这个老鬼的烤麸类的。我们看口非常猛。看来这个编尾还是很有优势啊。对，看看是鲫鱼还是鲤鱼。鲤鱼其实通过这2根啊，也可以看到啊，也就是说他打的这个加散炮以后，把这个鱼打成鲤底的状态了。鱼都是非常健康的。对。我觉得现在这个鱼情应该散炮有它的一定的优势，但是针对于刚才甘玉龙老师那个钓法呀，他可能钓的针对于个体会大一点，散炮可能聚的小鱼可能离底的时候个体会稍微小了一点。我觉得还是和这个编位啊有优势有很大的关系，因为这个编位聚的鱼还是多。你不管用散炮还是用搓饵，它的效果都很好，因为下去它不缺鱼口。我们看下去这个漂就动，就有装线。对，地下应该非常厚的鱼了。对，我们看这个很有力的一个下蹲动作。单手擒竿啊。对。这尾鱼很可惜跑掉了。这个位置应该是一个比较不错的位置了。对，也就是说本场比赛我觉得这个小组里边应该是1分的位置了。我们看侯国庆刚才中鱼以后呢，也是很快的把这个鱼呢先领出自己的窝点。虽然这个鱼跑了，但是它呢不会影响到窝点当中的鱼。那么这样呢，相对来说呢，就不会出现像炸窝啊这种情况。对。那么这一点呢，也是大师们多年做钓的一些经验。没错。对于初学的钓友来说呢，大家可以借鉴一下。对，尤其是对这种生口鱼来讲，窝子做好了以后，在窝里边一搅，很多鱼它就不可能再回到窝点里边了。对，这个中鱼以后啊，特别是后期这种慢糗细线的这种情况下，中鱼以后一定是左右的去控这个鱼，第一时间中鱼马上往左边领或者往右边
带这个鱼，把这个鱼呢马上带出窝来。有的这个鱼呢，这个冲击力量特别强，那么有的钓手就是用手呢顶住这个竿，这鱼是在窝点上方大概10多厘米的地方去挣扎，去当去要这个线，那这个时候也很容易炸窝。对。我们看确实不缺口啊，下去就有钝口。这边的鱼虽然个体不大，但是这个口很快。对，也就是说这个鱼的量够。而且大家现在看上去这个就是最后超鱼的这个阶段呢，感觉这个线会很长。其实呢，这个和大师们用的钓竿偏软是有很大关系的，不是这个线长。而且呢，这个全国大师赛啊，对这个钓具装备还有线组检查是相当严格的。没错。那么对线组的要求呢，是不能超过底把的30厘米。所以说呢，这些细节呢要求很严格。对。那么大师们用的这个钓竿呢，相对来说都是偏软的钓竿啊，1.5到2H 之间。对。其实给我感觉，我也打过很多场比赛，对于这个竞技比赛，只要参赛啊，还是我觉得用3H 钓竿基本上都已经算很硬的钓竿。对，因为线组啊比较细，往这个钓点上一坐，大家拼的第一点就有线组这个环节。因为呢，这些大师们都是身经百战，这个技术都是很成熟的。如果说你要想粗钩大线在他们身上想抢鱼，我觉得都不太可能。对。好，你看又中获一尾鲤鱼，而且呢，侯国庆老师他这个窝点里边的个体啊还是比较均匀的。都在1斤多2斤左右吧。对。相邻的钓位，我们看二边的这个位置就是鱼情没有那么乐观，就把手臂伸出去够远点了。对。而侯国庆这边呢也没怎么去够啊，基本上下去就有口。对，这个是有钓位上边的一些优势。喜忧参半啊，在这个同一个小组当中的鱼情是不一样的。对，当然他们也会通过循环换位。对，本场比赛倒计时5、4、3、2、1，结束。那侯国庆呢，能够在最后的时候坐在这个位置上，我觉得应该是还是很幸运的啊。对。反正这场吧，做大边吧，位置还挺好，然后口也挺多，然后就是有时候中途跑鱼就是时候他吃口的时候吃口不是很好，打的有点急，然后老是脱鱼，然后后来我往上又推了2木漂，然后到后来的时候就口比较实一些，然后再加上可能跟上一场的人的饵料味型不匹配，饵料可能有点不是很对，所以他吃口性也要差一些，所以跑鱼跑得厉害。然后总之这场还行吧，位置好一些，运气好一些。甘老师你好。哎，你好你好。其实也是成功进了48箱以后，这个 PK 感觉运气差了一点。对，这个运气有点差，这做到边位上还钓了些鱼，然后这节换过去是那个窝子一口没见，没钓着。我也在看啊，这可能那个窝子因为2节的比赛嘛，另外一个选手在第1节也是没有钓。对，也没有钓获，那个位子可能就是确实没鱼。有点遗憾。那好吧，就是上午的2场比赛感觉打的。上午2场比赛小鲫鱼钓的一般，但是这个混养钓的还是有点心得。因为天凉了，这个混养呢还是用的线组比较细，然后拉饵去钓，让它适口性稍微好一点。那你估计就是24进8的比赛，接下来这个饵料味型在哪方面会稍微好一点呢？你钓下来的经验？我觉得还是以这种麦香味儿的，比较像超幼类的这种的比较本味儿的、自然一点的会好一点，会好一点。好，谢谢您，也希望您能取得好成绩。好嘞，谢谢啊。